你们说，是让他端着我的洗脚水跪一夜搓衣板呢，还是用这东西收拾他呢？为什么要找我们求爷爷？我们要是说了啥，殿下不得剥了我们的皮啊！两人恨不得抱头痛哭，紧接着看了看漫天飞舞着各种各样的飞禽的羽毛，又看着他手上拿着的东西。姑娘，那是什么东西啊？这是老娘最新研究的收拾男人最佳工具——鸡毛掸子。干嘛要多嘴啊？殿下下午应该就回来了，这可怎么办呢？怎么出去？姑娘，你要出去吗？现在带姑娘出去转转，也许能消消火。我和殿下可能都多了一条生路。如果可以像他们一样，日出而起，日落而息，平平淡淡的过一辈子，也算得上是一种幸福。苏锦屏忽地看见了一块牌匾，上面写着4个大字：镇国公府。现下不是冲动的时候。我当然知道，我只是想多看几眼那个牌匾，也许过不了多久，那牌匾就会消失在南岳。南岳所有世家都住在此处吗？是，这条巷子被称为巫医巷，是先皇赐的地，所有的世家住宅都在此处。10大世家中，以齐国公府为首，盖因盛家、陈家、魏家都为齐国公马首是瞻。齐国公的父亲云老将军是南越唯一一个异姓王，接着便是镇国公府、越王府、晋王府、白家和李家。因这齐国公府数大，所以白家和李家抱成了一团，方才在众世家中求得一席之地。还有一家便是殿下母妃的母家，现下已经没落了，兵权到了我们的人手上。晋王府也因着谋逆之事被夺了权，幽禁着。大小姐又发脾气了，也不知道下次死的是哪一个，这日子什么时候才是个头啊？世家最是藏污纳垢的地方，打死几个侍婢算不得什么事。老夫人，哼，那个没分寸的东西又打死人了。母亲，息怒啊！这就是你教出来的好女儿，如此草菅人命，汉女之名传得天下皆知。22岁了，还没有人敢上门提亲，你这做娘亲的心中就一点都不挂心。还有你们这群没分寸的东西，竟然从大门抬进来，还要不要我齐国公府的颜面？祖母，是他。什么是他？姑娘，我祖母想见你。见我？我可没有得罪你们齐国公府的大小姐，不会也要将我给打死吧？冷宁，你在做什么？母亲，这就是我那会儿在集市看见的那个姑娘。是木儿，是木儿。母亲，只是长得相似罢了。木儿现今也该是快40了，怎么会是这么年轻的姑娘？而且，木儿的眼睛是蓝色的。是啊，许是我认错了。姑娘，你袖子里的东西可不可以给老身看看？是木儿的，是木儿。丫头，这东西你是打哪儿来的？苏念华那日说我母亲叫慕云，难道就是这老夫人口中的木儿？这是我母亲留给我的。你母亲？你母亲可是叫云木儿？我也不知道母亲叫什么，她说自己叫慕云。父亲说母亲和我长得一模一样，不过母亲的眼睛是蓝色的。你母亲现在在何处？我母亲已经去世10几年了。孩子，你母亲是我的女儿，我是你外祖母。
什么？几天之内多了个哥哥，还冒出了一个外祖母，这会不会太乱了点儿？我是你舅母，这是你表姐。孩子，我知道你心中还有疑惑，待会儿给你看一幅画，你就明白了。看画的纸张和墨迹确实是多年之前留下的，这一下苏锦平才相信了他们的话。外祖母、舅母、表姐。好孩子，好孩子，你父亲在哪里？家里还有没有其他的什么人？这么多年是怎么过的？我以为我是东林苏念华的女儿，也一直在东林生活。但是前些日子父亲因着谋反被抓，我好不容易才逃了出来。父亲也告诉我，说我不是他女儿，是母亲当年带着我逃难去的东林，他才收留了我们。所以我也不知道我的父亲是谁，出了皇宫是哥哥帮我逃出来的。你母亲逃难，为什么也不回家呢？母亲也许是怕连累了我们吧。傻孩子，都是傻孩子，都是一家人，什么连累不连累的。对了，你方才说你还有个哥哥，那我不是还有个外孙？上官景睿说他是我亲哥哥，那就应该是了吧。不过哥哥还有事要做，他说有时间会来看我。那你以后就住在这儿，有我们齐国公府给你撑腰，以后谁也不能欺负了你去。在这府中无权无势，又没个长辈撑腰，保不齐就过得连丫鬟都不如，还是得找个靠山为好。外祖母，我可不敢在这儿住，听说大表姐……放心，这府里有我给你撑腰，谁都动不得你。谁要是敢找我宝贝外孙女麻烦，家法伺候，都听明白了吗？哎，母亲，我知道了，我待会儿告知下人们。这位姑娘是……看样子姑娘是要留在这里了。若我不留下来保护，以后殿下想要派人进来可就难了。老夫人，是姑娘救了我的命，所以我便一直跟在姑娘身边伺候。我可是被灵儿伺候惯了，离了她就不行。外祖母就留下她吧。既是如此，这丫头就做你身边的大丫头，我再给你安排几个丫头伺候着。几个丫头哪里够？最少也要30个。是，媳妇这就去安排。你还没有告诉外祖母你叫什么呢？叫什么？我哥上官景睿，那是叫上官吧？他一直叫我锦锦。我叫上官锦。